好难受。什么？指尖指着我，指南针要冲他笑。没有，我什么都没讲，你听错了，不是漏便器，是 no bentry，no bentry，听错了，听错了。我看一下，我读了书，我也不想杀你啊，真的是哦。噔噔噔噔，索菲亚吧，不是苏菲亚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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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哦。他跑掉了，我可不可以拿指南针啊？不行诶。好吧，出去跟他对视一下。我看一下哦，好像跟刚刚一样诶。啊，不行，还是一样。继续，我看看啊，127，115。如果我看日记，然后不出去试试看。哎，说晚安哦，晚上好哦。真的是，把两个门都堵起来，堵不起来吧？堵一下，你说密码是多少？我忘记了，0908。好，然后往下，要怎么把它堵住啊？往下，往这边，要怎么堵啊？好难哦！哎，好像有办法。哦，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哦，哦，诶，可是这样我就没办法过去嘞。诶，这样怎么办？没。有办法堵住吗？有四个结局哦。这样怎么办呢、啊？我遇到瓶颈了。适度提示就好，可是他给我提示，我完全不懂 完全不知所以然。有了有了有了，不对，这样还是没有。嘿，呵，哦，大哥，一个箱子都这么难。靠近门的往下推，没办法啊。
那怎么办嘞？想办法过去呢？什么？你堵住两个路口了？那你剩下那箱子？哦，书柜兼推，四个 bandy 两个春，一个 defending，什么意思？等一下哦，不好意思，当实况主都会脑残脑残。这样，然后这样，然后这样，这样对啊。你说往里面推哦，水哦，哼，诶，哦，索菲亚，you will be die。You will be die. I will kill you. Oh yeah. Oh yeah. 都准备好了。Oh yeah. Oh yeah. 不要别杀我！屁坑啊！看，屁啦！还要穿墙的，避开啊！我确确实实堵住了门啊！避开了，这不科学！干！我刚刚至少花了10分钟，就为了堵住这两道门，然后堵好不容易堵上后，他妈竟然给我穿墙！真的是。那我不堵这个门，他妈的！他这次更猛，太夸张，直接从这边出去，怎么做到的，大哥？教教我，大哥教教我，坐着，你这我要怎么破啊，大哥？大哥，我花10来分钟堵不住的，不公平啊！我都已经给他另外一条路了，他就他妈从这边直接过去。好吧，我们再试一次。我看看看看，真的是超猛的！来来，让我们 repeat。这时候要慢动作。没动作，我看，我先去外面确认。不行，不能从这边进去。没错，没有错。好，啊，就先，来来来来来。哦，他妈的不科学，太游戏，超烂。你要先回到还没开第二个门那边。再让他出来，然后你挡在门口，也许就可以了。什么意思？你要先回到还没开第二个门那边，我还没开右边这个门，然后让他出来，然后你挡门口，让他出来哦，让他出来，然后你挡在门口，也许就可以了。可是，假如说我不开第二个门，我就。没办法摆成这样，真的是不科学，他妈的！真的是很强，她是魔女吧？大哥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放多层一点了，没办法放多层呢。哎、欸、哦，
呀，别杀我！靠！屁啦！他刚碰到这个箱子，他就直接消失了。不科学。等一下，再试一试。我好不容易想到办法可以堵他。这样啊，应该可以。照理来讲，对啊，他妈的，我都过不去了。对啊，我再试一次。不要，别杀我，然后就喵。看，这个日箱子是怎样？我就知道，到这边一定会被杀死啊！不行，不行，哼，绞尽脑汁用出来的方法，哼，竟然没屁用！你看，这太不科学了。你看，你看，又穿墙，哎，太不人道了！这个桌子，有谁知道要怎么破吗？对啊。我绞尽脑汁想出来一个方法，就他妈的，你们看看好了，来倒数三二一，你看，我绞尽脑汁想好了一个方法，你就他妈的，风展安，要推到指定的地方才能关注他，怎么推的、啊？你教我。对啊，我都怀疑外面的坟墓是不是他的。这样嘞，来再一次，啊，这次更夸张，直接穿墙，厉害厉害。攻略是要磨刀，不然会卡关。可是我有磨刀，我有磨吧？对啊，研磨之后很锋利啊。这把斧头可不可以先收起来啊？黑雨不管玩什么游戏都会遇到 bug， 不变的定律。我还故意打开另外一个地面，让他从那边出去，他就偏偏要从那个地方出去，真的是很厉害。你是没看到这里有？我看看啊，假如把这个放下来嘞。作者不知道是谁，攻略好难懂。付费玩，所以刚刚那个主角是有付。哦哦哦哦，厉害！哎，哦，堵两层，他妈，我都不信你可以穿两层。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，先出门挡。不要，别杀我！哦，哎、哦、呀、哦，我眼神一死。我有拿磁带吗？当然有啦。哎、欸，有吗？哎、欸，靠！我现在才拿。哇哩嘞！再一次。他直接穿两个、欸，越来越强了，根本 bug 嘛。我先拿磁带，好，拿磁带了，我已经拿磁带了。然后嘞，要锁住那个门，开始了复会玩的第一个门。怎么固定？怎么固定？教一下，教一下。真的是很强哎、欸，不佩服那个女的，穿墙什么的都可以。请问一下，如何固定？哦，是外面的大门。原来如此。外面的大门。哦，固定，用门用磁带固定住了，开心。Yes, kill him.开心开心，你看啊、哦，
我是那种免付费玩家，免付费玩家哦，免付费玩家都是动头脑式的。你看我动头脑，我刚刚想这个方法想超久，就堵住这里嘛，堵住这里。好，然后你看哦，各位，三、二、一，来，请看。不要，别杀我！然后就，干，真他妈不科学。他把它放下去。不就很会穿？为什么打不开？不快些，不赶快些的话，等下，等下，再一次。我刚刚前面没看到，磁带可能上面不快些的话，不要，不准说假话。想养育一个温柔的孩子，伊莎贝拉，索菲亚，我这是怎么了？立刻离开这里！来快！卸下了磁带。等等，为什么要走？今天伊莎贝拉好奇怪啊！以后再说，现在只需要逃走。以后再说，好吗？听话。哦，这时候我就说好吗？听话。知道了，我相信伊莎贝拉，太好了。那好，那我们走。外面下雨，至少拿个雨伞吧。怎么啦？走累了嘛。但是就要到山林出口，还差一点一起加油。我对你很失望，伊莎贝拉。难道你是？马上从这个孩子……哦，他被附身了。哈哈，居然想逃走！坏孩子一定要惩罚你，不可以，不可以去那边，不要被那家伙打扰索菲亚。呀！哈哈哈哈！不要，求你不要对那孩子下手。索菲亚，索菲亚在的话就应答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就是说，基督在听你的呢。为什么这孩子惩罚哦，惩罚，惩罚哦，喵！逃到什么最无聊的选项？这你看着，还以为你能开心些呢。就这样，要杀也杀我啊！你也杀哦，现在，发什么呆呀？这当然是要喵，这是惩罚，又不是贡品。难道你以为自己会得救？好过分呀，喵！和我倒是没得比呀，喵。才没有这么想！哎呀呀，客套话就算了喵，人呀，谁不想活着呢？说实话就好了喵。差不多了喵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别过来！哈哈，看看看，看看吧，果然喵。你和我一样都是为自己活的喵。拜托了，求你了，我还不想死。瞬间就，不要脸。不要脸，不要脸！没用的，放弃吧，喵！他跑了！哈哈哈，真遗憾！你看，一下子穿墙术，一下子又分身术，哎！你以为会逃走吗，喵？好多！对对对对对，求求救我！哈哈，不错不错，这个表情啊，喵！那怎么下去好呢？放心，会好好玩的。不要，别过来！只是只猫嘛 ，Better Ending 最愚蠢的选择。那我要怎么办 ？Better Ending 被猫吓死。难道这里还要选择吗？噔噔噔噔噔噔。すいません。
还是一样。贝雷，你都快被我玩完了，来一个出 ending 吧。不太对，那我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哎呀，指南针吗？哦，我好像。突然想到了，我先去锁门，再带上指南针。不知道可不可以？先用磁带固定住。哎，傻成恩，傻成恩，然后再拿指南针，还不行。那就先叫他出来，大哥先出来啊！又是瞬移，真是很强。不行欸，没办法拿，真是糟糕。五六四安安安安，他把刀放下来喽。啊，没有用的啦！我可不可以干掉他、啊？其实还蛮想干掉他的。谁可以跟我讲要怎么破啊？不然这根本无从选择啊！附加吧。哦！还有一个 bad ending， 跟两个 true ending 吗？哎。先从头开始好了。那我看看。攻略看不懂。得到了菜刀。菜刀哦。草人，草人，开个大让我看看。不读路记的话可以杀他吗？不知道，你试试看。然后再用餐具。盘子，coffee 安安哦，咖啡安安，打磨了刀，试着不贴纸袋，那他就会跑掉啊。开了 beach， 然后还要再去拿个斧头。月音安安，好久不见，好重。我看我能不能试着直接砍门。哦，对啊，考完期末考了，各位恭喜啊！不要管考的好不好啦，对啊，一定要贴嘛，一定要贴啊。这是比较麻烦的地方。稍微等我一下，我看个攻略，看有没有。好，那我们继续。斧子切开了，那。不开一张不及格的成绩单结束这学期，所以哦。然后我眼睛变得能看清楚。桌子下的密码，桌子下有密码，这倒没发现呢。桌子下哪里啊？
原来桌子上有密码，太不科学了。啊，妈。哦，呀、yeah.。先调查一下，啦啦啦啦，嘿嘿嘿嘿，哈哈啊啊啊啊啊，嗯，这样，嗯，然后嘞。哦，有点难。哎、欸，这样我，对啊，穿墙赴会完战，你还希望他合理吗？好啦，也是啦。现在怎么办？哎呀，现在怎么办啊？要怎么办呢？日记有，我刚刚已经看过了。我再看一次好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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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。哒啦哒啦哒哒啦哒哒哒，过头了，过头了！哎，靠！安安树树叶，树叶树叶，我记得是什么？一，然后什么什么？我要忘了密码了。0908嘛，0908，嗯，0908，你去过地下室？这里有地下室。SHE 好啊，这里有地下室 ，Where？哇哩嘞 ！EILENNN， 新来观众啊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点个支持，点个订阅。嗯，そうですか，そうですか。这有地下室，看不出来。大哥，你把地下室放在哪？地下室，地下室啊！啊啊！请问，请，但是背着 Andy 三要先过哦，原来有顺序的，不跟进，不跟进，我绝对不会露脸的。奶油？怎么可能？真的假的？背着 Andy 三，背着 Andy 三叫什么啊？根据他的名字，我可以想破关的方法。这里的地下室。哒哒哒哒哒哒，那我看看奶油。好，不管了，现在先玩玩我的，再重要。哒哒哒哒嘟滴哒吧哒，嘿呀，哒啦啦啦。嗯啊，啊，把门粘起来就是动摇的决心。把门粘起来，把门粘起来。那我们去粘门。啊，是不是不能看日记？来，请。啊，对啦，我觉得是不看日记。啊，那我玩错了。